诸位大家平安。啊，感谢上帝主留咱的活命，有咱有这个稳定福气，来到伊面前，要大家来敬拜服侍。今仔感谢上帝稳定吼。真正欢喜看到咱小文哦，转来，拄好礼拜，甲伊囡仔吼，来拍鼓啊，欢迎小文。甲伊朋友，我就是对迄个 FB 哦，Facebook 内底拢有看到伊要转来吼。真感谢上帝安尼吼，囡仔拢转来安尼，囡仔哦，袂舒服吼，稳定满满吼。讲到伊这个春节了，搁是安尼上班啦吼。春节了是安尼拍鼓啊。做目标无看到，这些人在上班。很这后无啦，无非洲这边啊，美心这女儿啦，查某囝啦，伫台湾，伊因为去日本嘛，日本搁转来咯，感谢上帝吼。平安的，我顶礼拜有去遐看，大家有去遐看妈妈，你叫二金在无？那有去我是讲你今日无看，好，小姐，梅英姐啦，比较欢喜看到你，将你咱中间大家做来结拜者，妈妈甲一个科技剧我有顶礼拜咱拢90几岁，大家拢比较关心拢出去去做上班，我同意上帝保守啦今年开始牧师有讲咱敬拜上帝10点开始，所以咱也有一个新的改变，我们拢去小小的代志开始来做，你家己要求你家己，莫讲逐年拢安尼，我大概拢讲咱这准时准时，但是咱大家拢会拖，所以我蛮鼓励咱，无论咱生活对，生活对的主要就变咱会记，因为咱有当时线拢无连贯，拢礼拜日透早来才连机，所以你一定爱透早来邀请上帝，所以讲你爱有迄种的心嘛，所以今日讲下面的真理，咱遮圣经内最后一句讲恁着爱对心内心嘛，上帝看人的内心最要紧，所以你一定爱有迄个心要交给上帝。礼拜日清早，你一定爱紧急要来交给上帝。特别是咱的生活对，就是咱的其他的这种种，我主要来鼓励，你一定爱真早就来到咱的教，因为咱拢是上帝所赐的路途，特别咱一定爱比人更较早来到教，这就是一个福音。我说见证，咱其实新的这主题啊，见证，咱做来念个见证主恩，儿子无忧，无忧就是榜样有无？咱儿子无忧，咱对咱家己对咱家己做起，我说马上来一个新的改变。咱有当咱有些小小的代志开始，10点开始准时礼拜，马上家己姊妹也赶快，来较紧来到教会，调记上帝，万袂记，今日就是上帝所设立日，咱就安欢喜快乐，因为咱是有信心嘛，信心灵魂得救啦，感谢上帝咱希望你落来伫咱中间，而家咱在走大家走来走去，甲我讲伊来，也直接人家，就是伊望伊的子孙会当来，希望你就别甲我讲。伊的习惯内上来是讲，伊的子孙拢会当介有同志的信仰。我讲伊足注重，足注重。伊传总有甲我讲，大家咧放伫我面前讲，我无来我若无来，我就病啊！大家拢咧甲我顾，拢无来，有无？拢甲顾，就要顾伊，大家拢无来，敬拜上。你讲，你拄着什么代志？你愈爱调记上。你足奇怪，你大家教会是要祈求上帝，你甲上帝讲，
有无？你的大大细细，你的什么就是，咱拍好跪落伫上帝面前，我敢问前有无？跪伫上帝面前，迄种的心志。我的妈妈，对啊，我的阿妈，对啊，我的兄弟，这就是可能问题，出来就你。牧师要甲你讲，上帝看你的内心啊。所以牧师毋是讲什么人偌厉害，牧师要甲你讲，耶稣定咧讲是讲，伊的神救你，伊的神救你，有无？牧师定咧甲你传达这足要紧的事情，拄着代志，你拄啊来教会，敬拜上帝，求上帝帮助你。我不知道你在，听无你说，牧师来讲，这足要紧，对吧？哦，咱就可以。中间呀，今天透早我看来，还佫有一个小朋友爱感面的，然后牧师来相随啦，非常。哦，爷爷，嘿，爷爷甲伊的另外一个妹妹哦，哇，足古锥的，来讲了哦，这个古锥的小朋友，你看细汉伫教会大汉，牧师爱讲，你可以伫教会出入，无论你的家境安怎，牧师要甲你讲，你可以伫教会出入，牧师要甲你讲。伊的成长是，虽然可能伊的背景是安尼，伊的成长无出来是完全。你若是教会出入，哦，绝对伊的虽然伊家庭有小可，总是牧师要甲你讲，上帝保守看顾，伊的成长，伊的心性灵伊就出来讲。奇怪嘛，你为什么拢无上帝？牧师来讲，伫主的内底。上帝拢会保守看顾，这是牧师重要紧咧，甲你传达的事情吼。所以，我嘛咧甲张长老讲，你的囡仔做代志，会当吼，毋茫邀请伊做伙来邀请开拓代志，吼，咱请过一遍当心都是开拓。在那边感谢你的多感谢，感谢你个人的话，因为我有这个福气到面顶来到你面前来敬拜上帝，是吧？感谢你，是吧？感谢我的义日，你教阮安排，我的义会过了就是讨一个开，是吧？咁个义日的开足紧，1万年久关闭。我很生气，你见你过2万，你见听小万，我来感谢。你搁留我的画面，我用这稳定福气来敬拜上帝，互你的心灵甲信心来服侍你，来敬拜。互你的龙福所要讲的听，拢变做你。感谢祈祷，拢唱过最后出条命来求，阿免。咱牧师啊，咱拜5就是过年啊，咱今年过年足紧吼。也先咱拜年走的吼，哦，新年恭喜大家啦吼，哦，上帝祝福满满吼，上帝祝福满满吼，或者牧师有讲，有啊，咱新春拜5透早，你看人咧卖钱的人透早拄咧抢头香无同，你会记的，你只要有迄个心，我要来敬拜上帝，将我1年来所买我摆咧伫上帝面前，上帝，你带领我头前，我的家庭，我的事业，我的各方面，我要将。1年来，阮所有的困求摆咧主你面前，哇！你对头到尾，我带了甲因带，所以新春的礼拜迄个意义，伊个所在，讲究一定爱认真。敬拜上帝，牧师讲，你其他的事会凊彩，标记上帝面，侍奉上帝，敬拜上帝，你毋通凊彩。哦，牧师爱甲你维持，哦 ，OK。当然，今日要开会会。哦，新的一年，牧师用下面的一年，咱参加来修课来修。哦，虽然咱圣经，哦，咱当然是迄个可能迄个领导长了迄个白话字啦吼，然后伊读迄个白话字内底可能有一寡理解哦，可能较无好势吼。不过咱牧师来讲，咱伊咧读的你对遐汉文吼，汉文吼，咱白话字做标准来，甲你汉文做看诶，吼，然后较无做人吼，你若咱会当因为咱即马较无咧教白话字吼，然后咱一寡少年啦，讲一寡较叫种白话字较无解释，
所以有当你咧读白字，有当读个高进，所以比如高善你咱读咧课文有无？高宽容有无？善宽容，善宽容你有当读到这时候，我高宽容啦，高，所以有当时迄个白字，咱若无识所以我古主来讲，你来会记就我车车啦车伊个颔骨，车伊个颔骨是讲甲六条六条伊颔骨甲掠去，去甲扣就对了，咱拄则所读的圣经，咱大概这彼得甲耶稣，耶稣彼得就礼拜，彼得伊感觉伊做人，是毋是安怎就来牧师讲，咱就了解。咱大概来思考，伊一个中年的妇女，因问甲伊一个翁婿要安怎，佫好，来走去找伊牧师，甲伊牧师讲。当因建立一个小小的家庭的时，因两个人拢是基督徒，无老拄遇到上帝手术两个囝，有一天因忽然间而且冤家，冤足厉害，生气的中间就骂来骂去，甚至伫互相，你都是拢基督徒，我都爱讲，我讲这个这个主要的讲了，基督徒还不是基督徒。这个讲讲，这个是观念，你的观念一定爱正确。咱做基督徒毋是讲咱拢 OK 咱拢是好人。咱拢是一个人本身的罪人，咱是一个罪人。所以你若教会毋是咧看人，你讲教会看什么人，你就讲你人甚至互你滑倒，这种袂使，你要仰望主耶稣。要仰望，圣经内底希伯来书要仰望创始成终的耶稣基督，有这句话，希伯来书，所以你要仰望主耶稣，主啊，下面，你来到上帝教会，咱是要看什么人，望袂记，你拢是一个无完全的人，每一个拢共款，包括牧者共款，包括咱在座所有人，拢共款，咱拢是一个无完全的人。就是因为你无完全，你才需要上帝嘛。咁是啊，你才爱需要祈求上帝。我都这样。这两个人拢是基督徒，无啦，遇到上帝收咗伊两个囝，冤家互相计较相逢拢唔爱去原谅对方就对，拢唔爱不屑伊国语讲不屑，你想看原谅拢唔爱下面，计较感情好咧，心智宣告我两个人一直拢无再结婚，只5当了后，变就后来一个囝死，另外一个囝唔知影下落，但这个妇人知影，这个伊曾经爱过，这个为一个查甫人，伊倒伫病院的迄个病床的顶面，所以伊就去甲探望，两个人相见，有时代迄种情况，伊流目屎，彼此相下面，当然机会，牧师伊应因的要求，伫个病院内底伫个迄个病房的中间，为着因伫定心证婚，了煞牧师离开去。心肝安尼想，牧师心肝安尼想，伊讲，因为因无肯互相相下面，竟然付出这么大的代价，因两个人的祈祷无力量，袂当得到主的安慰，甚至两个囝也因为家庭破碎。来遭受到痛苦死亡，虽然现在因两个人破镜重圆，佫好，当时就是已经后悔莫及，来不及，it's too late，想法，我一个感觉家庭之内，
个结论，今日咱就是要来学习，你讲过下面的经历，这是上界无简单的。老实讲，这个功课足无简单的。完全可以帮助咱真正明白下面的经历到底是。如果的比较，人家比的是因为这坏事，坏事就是讲，伊无经过大脑的思考，一手就讲，容易去得罪人，像你一手真紧就下结论的意思那伊问耶稣说，我会兄弟得罪我，我就喺下面你几遍，这比较接触的讲七遍会使。因为比着伊家以为讲伊学伊种繁忙大用，行代志拢足限。所以比着伊这细汉就伫咧会堂大，结果比着因大所在就是伫咧会堂，伫咧会堂附近迄个所在。我有去以前咧看过，大家听讲以前迄个所在，就是伫咧会堂的所在。咱伫会堂有老师的教导，这老师认为伫咧阿摩斯的中间，你若行过阿摩斯无吼，伫咧旧约圣经阿摩斯。个行为啊，所以列国嘅罪恶啦，三番四次就是讲3遍还是4遍，这个时间。你若讲阿摩斯第1章第3节、第6节、第9节、11节、13节，还是第2章第4节、第6节，拢出现这个时间就是3番4次，无是讲3番4次，譬如讲3遍4遍，3遍还是4遍，都出现这个时间。所以。因像我老师教到3遍4遍，必定就加一倍嘛。加一倍，是讲安尼，老师就加3遍加4遍，我就加一倍，搁加一倍。所以老师咧推论上帝下面是安那，3遍最限定，第4遍就要受罚。所以必定伊认为讲，伊家己有够宽容。老师的教导爱下面3遍，伊从3遍搁增加一倍，增加一倍。咱搁加一，搁足水，搁加一遍6加1等于7，所以伊用好感觉，你知影我甲耶稣讲，耶稣伊学了所以必定毋问耶稣啦，学了对不对？耶稣伫遐解释在我，咱做几多做啦？伊说下面哪啦，亲在一起。耶稣意思是7乘以7，49，490次，就是安尼意思。是讲剩小这个问题，是安尼啊？你永远的下面，所以这种无条件，迄种下面根本无道理，因为咱每讲心内啊，伫咱的心内，拢有一种的防卫，一般一种的防卫的本能，防卫，要去防卫的本能。何况一句叫做人头就防啊，所以有一个人伊用伊袂当明辨，伊真正袂当明辨，你含倒边的面，转过来，互伊甲你甲你射，倒边的面甲你射。有一天，伊对只狗的心情内面被激动着，有一天安尼，就跳石石头，想要甲赶伊只狗，牵一个怎收过后，来甲伊只狗迄个骹甲牵一个断去，讲断去，用力伤大，结果伊就活去啊！伊活去要甲扶啊，从尾啊伊只狗啊，做反正安尼甲饲伊的手，甲饲伊的手，对伊只病，伊安尼了解，了解伊安尼，了解，了解讲安那。这只狗的心就已经明白了，讲啦，这狗啊无用登山宝训，伊讲道理，无牧师会当亲像伊安尼讲遐尼慎重，甲牵个转去，结果迄只狗佫甲饲伊手，真正安尼甲饲伊手，迄若咱人对啦，有你要讲着骹你也对，所以但是话咱无算了下面几个。咱无计较，咱家己有偌个所在无做，咱若无去计算别人有一寡，什么可能无完全，咱是毋是会当全部交咱的上帝来管理？对咱的心内来下变咱的，这是真理嘛？咱圣经内底咧讲的真理、道理就是说，咱台湾社会，绝对发生足多代志，就是因为无真正对心内下面，
常常发生就这个代志，咱俩念咱自爱学。最后所讲的披露，你啊第230，咱最后所讲圣经230开始，耶稣甲咱讲一个另外一个故事，耶稣甲咱讲另外一个故事，就是讲有一个罗卜，欠伊的主人1000万银啊，大概迄个代表1亿6800万。啊，这种的数字哦，这是这个做罗卜的人伊所无法度去海清的一个债。啊，总是伊啊，无经过思考，伊就安尼讲，请用阮我，将来我拢要甲你付钱。所以这个主人啊，动了慈心，有无？有义的心，免了伊的，免了他的债，你拢免还了。叫讨饭了后，伊拄着另外一个欠伊。只有100个银仔，大概16万8千块的代表人，这是会当行了的这是当行了的一个但是这个人却来讲啊啦，听原来甲伊讲啊啦，讲请宽容我，将来我也要行。将来注意了，就是讲，这个嘛是这个罗卜对伊的主人所讲的。总是，这个人不但无宽容欠伊的人，反正甲掐住他的脖子甲落个红棍甲告甚至甲关入家内底。小声的请求，请你宽容我要行，我要行。别人下面这个无能力通定清的罪名，总是竟然将会当趁义行义的人，甲关入家。这样说甲你讲这个就注意耶稣借着这个故事咧，甲咱讲，这是一个无下面的罪。咱每一个人拢真容易含入这种的这种的罪啦。从你无下面人，也会当啊这条下面。咱主要从他圣经来记录最后，而且圣经讲第35章，安尼恁大人无用心，圣经讲用心用心来下面这个样，就我的天父也要安尼款。咱讲真理咱美国这足出名这个卡通画家的华德迪士尼，迪士尼伊听讲伊早时看了足艰苦，足辛苦，伊发现从这条人所开的这饭店内底咧食饭，拢无顾就一直人欠这个美金。你欠美金有一届，一直欠美金200块。这个时阵，这个伊遐个老板伊安尼甲伊的合伙人，你看伊开餐厅拢有合伙人伊遐讲袂使，你行互伊欠欠着袂使。伊遮啦，无搁互伊欠着。所以后来当这个迪士尼，伊慢慢安尼，渐渐的安尼起来时起家愈来愈好的时候，这个希腊人来反正来传教。你看啦，伊最近要伫迄个凤凰城凤凰城底下开一个饭店，伊遐借1000块的美金，这迪士尼就借。不偌久，过安啦，伊讲什么一个迄个空气的调节器爱借500块的美金，嘛借。当第3遍，伊讲伊甲伊的合伙，甲伊做伙合伙人，伊安啦闹啊规个拢闹翻了就避免的因为把这个合伙的这些股份啦，你甲买落，这就是你做伙合作的这个合伙的，伊得罪你就要下面，你就要甲伊好，我袂当阁借你钱，不要说讲，你留下来亏钱，你的天父要留下你自己。第3，重点，咱来对神来了解。主要所以讲了这个披露主要所以讲了这个披露。用一句话做结束，恁当然若无对神来了解你就披露，我的天父要安尼。
到底是啥？咱就无了解别人上进啦。虽然说是讲，咱无下面别人，因为咱是讲啊，咱无下面别人，你地个，你失去迄个机会，但做意思是讲安尼。伊个意思是讲，咱若无下面别人，当然咱是上帝个，上帝教我个，讲是咱个世界内底有，伊会慢慢啊，咱讲，咱故事，咱内底故事，这世界受到败坏，因为咱破坏上帝迄个律，依靠咱每一工拢爱付出来，就是机会，伊安排，是舒服。有忠心，造成对中国的伤害，就是对中国的伤害。啊，国内是一个听主的机会，啊，伊教会内底嘛足热心，啊，为着红菜伊遐来祈祷，啊，伊个红菜啊，真正真心来回转的回转过来。啊，这个时阵当然伊爱欢喜啊，伊爱快乐，总是问题就无解决。这个机会反正。含入是一种更较深的痛苦的内底，就是对心内啊啦，对红菜怨恨，伊迄就无法度啊对着头白，啊伊啊啦就足恨伊的红菜啊咧辜负伊的钱，就是讲，伊去找人去协谈，看谁去找人协谈，学圣经祈祷，也是无法度啊释放。啊，解开伊心内迄种事，就是咱讲的是讲，难道伊信仰啊是假嘛？伊是真虔诚的。啊，为什么无对上帝啊这条力量？最重要迄个原因，就伊啥啦？伊将来拢无对心内来下面，伊将来拢无对你。心内来下面呀，所以有真人对着上帝下面，但咱这个自由，咱有当时咱会当真快乐生活落，总是咱啊无愿意将咱所得到的迄个下面啊用伫别人的身上，结果咱反正互家己受到捆绑，咱家己就当去头。不如咱来讲啊，这个人对我足无公平，伊唔对。伊对我足无好，跳，咱内心可能伫遐咧喊话，伫遐咧话讲上帝啊，我要爱讲，主要无讲，靠甲贵，就爱靠甲贵。咱会反驳讲主啊，但是迄个是对我足无公平咧，咱就看遐咱咧反驳主耶稣啦，最后所受定是伫个也是无公平，拢是讲。主要说伫是家顶最后讲一句话讲，下面因知影家己所做的事，当时咱袂当用咱家己迄种的怨恨，迄种的痛苦达到就讲。有当时咱受到别人的伤害的人，受到别人伤害人，虽然咱会讲我下面，袂要紧，拢过去啊。其实伫咱的内面啊。咱以前有迄种无下面的迄个emotion，迄种的情绪，主要紧是咱内心无真正看开，咱的家己的内心啊。所以我拄仔头先咧讲的，你睇迄个CPU 啊，CPU，你来看一下心理学，你关落来啊，从来你来迄个心理学，内心嘛，关于内心的问题，我关。开始个心理学，所以你心内真正无真正看开，无真正看开，所以你就一件一件，你足无爽快，这代志拢啊累积起来。已经甲咱讲的，这个病是对心理的因素引起。你有这个病，是讲真正你有病，是对你的心理的影响。这也是主要所底下所甲人讲，从你安尼。恁逐人若对心内来聊下你的，有爱提着，就安尼对。所以咱去开始牧师讲，足要紧的工作，心，咱的心情的，迄个足要紧。所以你来到教会足要紧，迄个心情的，迄个意义，啊
所以你拄着代志，我你来讲，你拄着代志，需要来请求上帝啦。哦，拄着代志来教会请求上，主给你帮助我的阿嬷，主给你帮助我的妈妈，主给你帮助我的姊妹，主给你帮助我的事业，主给你帮助我的心。主啊，给你帮助我，给你拄我感动，我相信，所以你拄爱来上帝面前请求上帝。你看上帝是看你的内心啊，你的心理，你的心理，伫上帝内底安怎救？上帝拢知影，有无？上帝是看人的内心，上帝甚至伫咧圣经内底甲你讲啥？你还要求的进前，伊拢知影你的欠亏甲需要是啥，有无？你马上福音甲咱讲，有无？当你还未祈祷的代志，上帝拢知影你的欠亏甲需要。所以当你拄着代志，牧师就爱甲你强调，我来教。你拄着代志，拄着问题，伫你的家庭，伫你的事业，绝对唔通离开上帝。你拄爱来接近上帝，拄爱来教会来圣殿，跪落伫上帝面前，趴伫上帝面前啊！所以我认为在你那讲，我说我后面跟我买一支人家来，我无来，本来伊是讲足无几来，你买来伊是讲有啥物啊？无我伫咧平时逐个拢去甲我顾啊，我连囡仔拢无去教的，这是毋对。哦，你来教会追求上帝，哦，像你迄种就是，所以讲伊这样我的见证，哦，我的见证，中央。骹手搁好势，牧师定咧讲起伊的见证，所以咱今日讲见证主的恩典，学主的模样。上帝有甚物款的意思？伫你心就咧做成甚物款？每样伫咱的心就，上帝一定有迄种旨意伫咱的心就，透过咱的妈妈，透过咱的亲人咧甲你讲的。安尼恁逐人对心内了解你，对心内了解你。我的天命也要安尼行，因为你是一个上帝的原则，伊自然的发展的中间，伊还咧运用，对不对？你若无用心下面，我要甲你讲，你就开始受捆绑，你的内面开始付出代价。教会内底，我用一个家庭。我当时哦，做处理你咱通常来讲，啊你那服务时间拢讲，啊你去安怎，你安怎，拢讲啊你去啊，是毋是安尼？两个人拢爱来接受，两个人拢伫上帝面前来接受上帝迄种的气象，拢爱反省伫上帝面前。哦，若无你的内面开始受捆绑，你的内面开始付出代价，来讲，咱教会。诚做一个重要的教育，人愿上帝啦，扩大咱的心灵，咱真正对心内去下面所以来讲，安尼咱才会当啊真正明白下边的真理，对下边的真理，咱不全大去下边。因为上帝感谢你分这个，哇，我们当明白。下边的真理，真正下边的真理是，就甲阮讲，我伫真正对我的心内来想，什么天命也要安尼想，什么即条听到底，我就基督拢上好，只要做不同的，阿门。